天一包烟呢，到了秋天就咳的停不下来，早上起来呢，喉咙里全是痰。今天教你一个动作，养肺生津。用你2个手的手指呢，顺着你的这个锁骨向外呢去延展，摸到锁骨的顶端，再向下延伸。当你长期抽烟的，肺干燥的比较狠呢，锁骨这个地方呢是比较酸痛的。做完一边呢，另外一侧也是一样。每边呢你做个3分钟、5分钟都可以。揉开了以后呢，把这个手轻轻的再拍一拍，1、2、3、4，拍打49次。拍完了又换另外一边，再1、2、3、4，拍49次。好，这就是养护我们的肺的。你把肺养护好了呢，你的这个日子呢过着才会更轻松，人呢才会更舒服。